直到看见这一幕，我才知道下雨天走红毯有多社死。舒淇穿着高跟鞋亮相，谁曾想在上台阶时，殷泰华直接摔趴在地，旁边几个助理都没扶住他。杨紫亮相时就已经刮风，他已经被吹得凌乱不堪，准备退场时，几个助理雨伞遮挡都挡不住风的速度。张天爱比较机智，挑着雨伞穿着防水台，雨水一点都没有浸湿礼服，反而金晨就比较尴尬了，穿着长裙亮相活动，裙摆反成为扫地机，赵昭仪眼看难以控制，防止借来的高跟鞋被损坏，直接光脚亮相。不得不说，雨天红毯对女星也太不友好了。